凉凉的好舒服啊。你都这么胖了还吃雪糕呢？你这不也吃呢？我跟你可不一样，这是冻芒果，炫再多也不怕胖，比冰激凌都好吃的冻水果，还不赶紧学起来。荔枝去壳去核，挤上酸奶冻一碗，口口爆浆，酸甜清爽。香蕉直接冰冻，黏腻细腻像雪糕，沾上一层巧克力再冰冻，低卡版梦龙这不就有啦。蓝莓草莓冻2小时就可以，搭配酸奶和麦片一起吃，妥妥的减脂晚餐。葡萄青提直接冰冻，甜甜的沙冰球来喽，再倒上雪碧，自制冰饮就这么简单。还有这些水果冻起来味道也超赞，还不喊上闺蜜一起炫。你怎么背后说人坏话呀？我哪有啊，哼，人心隔肚皮，刚认识的时候装成温柔白富美，后来才发现是个小作精，这不就是中靴低女孩吗？开始超级完美，实则刺客本刺，太对了。还有什么雪糕女孩？我是什么呢？来喽，绿舌头女孩，刚认识的时候超级冷漠，钢铁直女，熟了之后其实软妹本软。刚高女孩，看起来普普通通，不爱出风头，实则内心丰富，深藏不露。老兵闺女孩，不爱打扮自己，喜欢简单朴素，实际上温柔善良，平易近人。巧乐兹女孩，外表乌漆麻黑，平平无奇，实则多层加心，800个心眼子。你是哪种雪糕女孩？快来测测吧。